今天2月1号，各位很重要啊！今天重要的日子不只是赵少康先生说他要重回国民党，而是今天是3Q 跟霸姚启动的日子啊！各位，历史性的一刻啊，好不好？3Q 跟霸姚来。3Q 总部说，陈柏惟选上之后，不但关中火了承诺套票，而且打从一开始就不打算兑现。对，我赞同。好，而且有没有加上他立法院以及脸书的发言，即将脱序，如香港人来台湾当兵，成立内交部，打擦枪、po自拍照，在立法院要1打35，言行实在让人无法接受。还有跑到金门认祖归宗，又不认陈玉珍是你姑姑，姑姑很生气，所以姑姑说话了。姑姑说，他常当民进党的侧翼啊，这是姑姑说话的。好，另外，霸姚总部说呢，发动罢免是因为他自意是校园守护者，但当立法院讨论到不要让莱猪进到校园的时候，这位校园守护者却是立法院第一个，也是台北市唯一一个，注意哈，台北市唯一一个跳出来急先锋支持莱猪进入校园的。光这些理由哈，我觉得够了，就够足以证明这两位非但不专业，而且。满口干话，只会打嘴炮。而更让我觉得离奇的是，哈，陈柏惟他继续打嘴炮。来，他讲什么？他说，罢免掉就离开岗位啊，不然嘞，你要赖着不走是不是？啊，人家不要，不要，我不要被罢免，我人家不依，我不依。然后说，不行，你被罢免了，我不要，我不要走。然后霸在那个委员的办公室和研究室吗？是吗？什么叫做罢免掉就离开？不然嘞，不然你不要离开试试看嘛。哦，然后呢？感谢这些民主前辈，这些花蝴蝶把我当成一朵盛开的花朵，在我们身边绕来绕去。立马卡臭美一点啊！民主前辈，好了，民主前辈辛苦你们，你们当苍蝇好了，好不好？苍蝇都在什么旁边绕来绕去？就说自己是花，哦，说什么什么什么花什么开什么自来，这哦，然后他想说，我想我被统判罢免是我们台湾人的勋章。各位，颁个勋章给他。来，我觉得很瞎啦齁，今天你讲了这么多，我请问你1打35，然后这个打叉叉枪自拍照，我因为这样子我看你不爽，我觉得你没有这样的一个水准，我想要罢免你，然后我就是你眼中的统派、喔、你就是统派，我就是统派、喔、你就是花蝴蝶，我只会在人家花旁边飞来飞去，很想拿一个水桶给他扛回去，这个叫统派啊，这都没屌，你知道吗？你统孤啦，你凭什么？今天大家最没有办法接受陈柏惟是，你凭什么有这种贴别人标签的权利？对，今天你是一个立法委，你是代表人民，不是你是随便贴别人标签。你不要忘了黄杰也是哦、喔，黄杰说不认同我的都是亲中人士。对啊，凭什么？你凭什么这样子定义别人？你是民意代表哎、欸，你不是帝王制，说我今天觉得谁这样子不对，谁在诽谤我？有一种以前古代有一种诽谤叫腹诽，腹诽是什么？你知道吗？在肚子里面骂。对，就是看他嘴巴在动，他说有没有骂？我觉得他肚子里面有骂我，所以就抓去判死刑。有一种对，有一种统派就是我觉得你统，你凭什么这样定义别人？你这根本就是一种反民主的行为。光是这一句，佑正，光是这一句，你就应该被罢免，你没有资格做中华民国开放社会、民主社会的民意代表嘛？送他勋章，你就是 low 嘛。然后还说罢免他是因为他太太，哎。你奇怪，那陈雷更台啊！我们没有人不喜欢陈雷啊！谢龙介台语讲得好，还是你讲的？谢龙介也超台的、啊，谢龙介比你台啊！没有人罢免陈柏，没有人要罢免谢龙介、啊。所以重点是什么？第一个不是因为你台才罢免你，是因为你低级才罢免你。第二个要讲台，你还不够台。对。你还不配叫台好吗？说人家统派，说人家亲中，凸显你很台。我是台湾人，我台湾人，你连怕罢免都要操作这种族群省级的对立。我告BI呢，靠这种操作选上立委，又想靠这种操作避免被罢免。哎，强哥，其实啊，陈柏惟没有他讲的那么威啦，好像天不怕地不怕。你知道当初我在提出要那个三 Q 的时候，一开第一枪，因为王浩宇被罢免嘛，就开枪打他。他怎么回答你知道吗？他第一时间回答说：“哎，我不是挺莱猪的前几名，为什么要罢免我？你排第五啦，前四个也跑不掉。”他缩回去，你知道吗？他会怕哎。他说：“我不是挺莱猪的前几名，你为什么要先罢免我？对不对？”所以他还知道怕，我告诉你啊。那另外呢？但是我跟你讲，我要特别讲吴思瑶。哎，吴思瑶这一点我要给他欣赏，他比我们那个陈柏惟要有骨气多了。对，我就是。他说：“我就是挺莱猪，怎么样？我就是挺莱猪，我就是要你吃莱猪，对不对？我要正面对决，对不对？你们这些不想吃莱猪，通出来罢免我，我也不怕。我正面对决，我真的是超级欣赏吴思瑶，比较带走，好不好？”
他就是他起码敢做敢当嘛，对不对？没错，对，所以我们今天的霸寮总部其实就是我们台北市在士林北投三个国民党议员，我已经看到思刚也跑出来了，思刚啊、志斌啊，还有崇文嘛，三个议员。那最重要的是什么？就是哎，真的，我们大家台北市议员啊，在路上其实真的，我真的每天街头演讲讲了快400场，我真的一天到晚遇到很多人来跟我讲，叫我赶快去罢免吴思瑶了。哎，我就还是那句话啊，就没有人在我面前叫我去罢免何志伟啊，哎，也没有人叫在我面前叫我罢免高嘉瑜啊，哎，奇怪，就是叫我罢免你吴思瑶，那你说是我的问题还是你的问题？他说没有，吴思瑶说是你们国民党那几个议员哈，想要抢我的立委啦，今天这我二十团把我罢免掉了，他这样讲啦，我早知道他这个招数了，所以我当然对对，他也是啊，你们严宽恒那个输不起啊，所以要罢免掉，我要回来选。我在提罢瑶同第一天我就说我不选四北立委，所以我早知道你讲这个招数，就是拿这个东西来跟你动机论套。我要跟大家讲，就算是有人要选立委去罢你，那也是他正当性啊，也是他的权利。你凭什么不行？不就是为了韩国瑜想选市长去罢掉？不是，高陈其迈选上罢掉韩国瑜。对啊，所以我看民进党就是这种双重标准。那到现在为止，其实你看吴思瑶，他完全也讲不出什么道理。他一天到晚就是说你是就骂我政治痴汉嘛，然后再不然就说你搞仇恨、搞对立。我到现在脑袋我实在没办法转回来，就是为什么奇怪你罢免韩国瑜是这个民主好棒棒？哎，奇怪，有人罢免你就是仇恨跟对立。你知道他今天多好笑吗？对，就当然是要委员突然间变成一个阿姨，真的是隔壁邻家阿姨哈。对，他以前不好找，就他今天在那个群组里面哦，就是那个有我看到记者的群组里面。哎，谁要来问我啊？他说我身边有问到吗？哎，我现在我3:30在这里哦。哎 ，Hello， 可以来找我。以前都不出来，今天好热情、喔。我民进党真的有动起来。我今天我突然看到3篇文章在屌我的。我以前很少说的读者投书屌我，什么什么我跟张安乐差多少，然后又是我到底要退选几次？好，就我看到张安乐那个，来，没关系，强哥，我跟你讲，哎，我话我是蟑螂，我送你一句话，张杰个痴汉，我送你一句话，被1450攻击，对，被独派媒体抹黑。是你身为中华民国国民的勋章，没错没错，真的确实是。对，我勋章也很多啦，兵哥也不少啦，来、啊，兵哥。其实我觉得这两个人的回应我都觉得很好笑。你看吴思瑶回应说：“哎，报复仇恩是罢免不该在士林北投发生，所以在高雄发生就无所谓。”这样的意思吗？士林北投不行，大安文山可以啦，去大安文山。台湾此时的敌人只有病毒，对啊，你不知道你就是病毒吗？对。然后大家一起系好安全带度过那个，你防病毒是防用安全带防病毒的。他说现在他说现在。什么是暴冲还是什么东西啊？乱讲一通，然后他把民主前辈这个陈伯文，他说民主前辈叫花蝴蝶，你这么花蝴蝶骂人的话，花蝴蝶是玛丽亚凯莉，那个人就这样飞来飞去，像花蝴蝶一样很难看的，而且你是一朵盛开的花朵，你是这样，你是说这些民主的前辈都在吸你的血是？你说那个花蝴蝶吸你的蜜啊？对，我就觉得很奇怪，你到底在胡扯什么、啊？